哦，他准备开了，开了。那、啊、你要开吗？我按了啊，三十分了、欸，三十分了呢、欸，阿奇。我看到了，好挂台。刚讲的啦，就是我现在这第一步啊，它是技能等级 N。然后再加帮忙速度 M， 双 M， 不是双 M 的问题，是这只是拿来养水衣布用的。雪莉安安，就是水衣布，它是靠技能发动去捡那个捡食材，然后它的发动几率会比其他的宝可梦还要高，所以它可以顶替很多食材宝可梦，所以等于就是说你一个队伍一个它。然后其他放树果宝可梦就好。没有吃。没有女朋友的杯子，可悲还心安安。啊，小小子啊，免被猫安安，快摘一个树果，就可以升高级一了。有没有一个树果？不要安安，你说这脸真的捏得好像女生哦，他超像男的。谁？你说你的脸？对啊。哦，等下你看。有了吗？啊，高一啊，睡觉了。米米安安，咿呀咿呀，我真觉得他唱歌唱的好难听哦。你知道他后面有个音是破音的吗？对啊。因为他的脸长这样哦，那看他，好丑，猫了。那他们右上角5200强制休息什么东西？就是人家抖5200的话，就直接关台。哦，爸，干嘛？你也要？我不用啊，我想关就关啊。是啊，我说你想要这样对我，你想休息就休息啊。会怕了哦。干嘛？我休息让你关台不好吧？为了让你休息而懂内不好吧？对啊，就不好，关了再开。你那不叫强制休息啊？我这叫抢劫。水母安安，我懂内让你休息，结果你又给我开。我开台是为了让你花钱不好。听起来好像是，听起来好像是。对的呢，怎么办？我花得很开心。别，最后换一个肉手手。你看我敢不要、哦，坐姿不好看。我头，哦，声音在这里，嗯，废话，过来啊！
抖飞机，这是抖火箭啊。嗯，火箭多少钱啊？这样算的话，我不知道哎、欸。据以前他们去 No No Life 那时候的火箭，大概一个是3200吧。哦，3200一个火箭让你下播。哦，我也没有说我要下播。没有，他们那时候是感谢火箭什么之类的啊，就是要拼命刷火箭抖礼物啊。这我知道啊。对啊，只是不知道价格而已。对啦，那个啦，难易度可以之后随时调。叮咚当咚 ，Hello， 坏了坏了啊！晚了一分钟啊！好，那个自我介绍环节吗？本心未至，可以啊！你要先，你要请谁先呢？番茄先你先吧，从哦啊，对耶，我在最上面、啊，你在最上面啊！好好，嗨。嗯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番茄。那靠腰啊，你先冒先露诺先露诺先呐 ，DC 啦。哦，我不露诺，不是已经先自我介绍完了吗？哦，不然好好好好好，没关系。对不起，打断你，对不起，打断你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太没礼貌了，我太没礼貌了，我太没礼貌了。我想说，好，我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番茄。那这次也是我第一次玩这个小蒂娜的奇幻乐园呢。啊，我也是。第一次接触这种游戏，那很开心能够一起参加这一次的联动。那就我也有在 Twitch 开台，所以如果说有兴趣的话，我是随意开台那种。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按一下追踪。好，下一位，换露露，换露露。哦，富安安，富嘎嘎安，莉莉安安。好了，我觉得介绍完了，我应该学够了吧？应该够了，够了。不够啦，怎么可以、啊？介绍完了，换我吧，换我吧。嗨，这位 Marco， 这梦见 Luno 可以找 Luno 或是 Nono， 平常都在 YT 开台，不过今天是双开啦，嘿，好，结束。No， 换下一位。哎，介绍完了，我们开始游戏。没有自我介绍。哎呦，都38，谁不认识我？不认识的来，我看我的台啊，我的置顶标题有他们两个人的台啊，可以点过去追随一下。啊，番茄没开台啊。哎、欸，我忘记放。没事，你把我的复制过去就好了。啊，这款有特价，所以我才问他们要不要玩啊，因为打骨折哎、欸，90几趴，哎、欸、不，70几趴、欸。啊、对，好，就这样被骗了，被骗来玩这个，嘿，对。是安安，好了，好，那今天就到这里结束了，退出游戏。哎、欸，我的分类没办法选哎、欸，那个你要再转。对，你要多重整几次，他图其分类会这样。重整是整个页面重整，整个页面 F5 对。好的。哎、欸，好，我刚刚以为是我问题耶，我想说为什么不能改？还是一样、啊。哎、欸，多整几次。啊，你后台给我啦，你账号给我，帮你改。因为有时候我那时候刚你还在忙的时候说啊，又要重新整，又不给我找，都这样子啊。你大概开台开久了，然后你要换游戏换分类的时候，有时候不给你打，然后你要重新整。哦，懂了。对。啊，有了。有了哈。有了，感动，好了。好。好，我们可以来玩游戏了。这游戏应该有 BGM 吧？有啊，有版权吗？有版权吗？我记得没有。好，那我就关对了。好 ，OK。好，那房主是我，所以我是直接按游玩了吗？没错。是吧？然后进去我评论一下，新游戏还是继续？继续啊！你新游戏就是在开只新角色。声音会不会太大太小啊？有太大太小要提醒我一下。好的。不是在跟你说话。好凶哦。哎、欸，进入画面我电脑很安静，为什么？那好，哎、欸，很晃哎、欸。很晃。晕了。哎、欸，好啊，灵敏度太高了。你调一下啊，灵敏度在那个选项的最后一个。啊。控制中间。控制。对。就开始调吧。还是一样啊，没什么感觉。再调低一点啊！
那、啊、你会晕哦？没有啦，太晃了啦，太晃啊，这样差不多。他太过头了。哦，你说跟 L 四地图那个一样？好，来介绍一下这个游戏呢，就是我们在那以桌游为背景，所以我们的角色人物其实在桌游的世界。哦，我们是桌游的小棋子。对，那是晚上睡睡。然后地图上都会有像这种东西。来讲一下，就是盒子，然后上面有这个很像独角兽的这个。可以开，嗯，来请开啊，有没有拿那些东西？啊，没有拿的拿钱是共通，不是共通啊，钱是就是一个人拿，大家都有钱拿。哦 ，OK 啊，里面的东西是只有拿的人有是吗？对对对对，它有分武器箱、资源箱跟材料箱啊。这个来来来这边啊，这样这个是一样，这也是一样。薯条晚上有没有也是钱？然后这边有这个有不一样的图案，这个是保险箱。哎、欸，这个保险箱啊，你要你只要看到有这种绿绿亮亮的，都是可以按的那个箱子或是东西，按吧。啊，哦、他自己转，好、啊，好好，反正经过就全部按一按这样子，我们都这样子。看到箱子都开，不会有陷阱之类的。门不能开，好。好，然后反正就是一只地图还蛮大的啦，你看那边有亮亮的啊，你那边也亮亮的，对面呢？这边也有哎、欸。对，然后跟着这边走。我看、啊、光遇扒一下，往那边走。怎么扒？没有啦，乱讲的。啊，对。那这个箱子是什么？也是啊，也是啊。你看，我看到就按，看到就按。对。那再来这款游戏就是主打打宝啦。啊，如果品质也都是白色、绿色、蓝色、紫色、金色。嗯。哎、欸，橘色啊，橘色的话是传奇的东西嘛？如果你没捡到的话，不用怕。电脑会帮你拿回家，这么贴心的，等一下设计哦，声音真的有点大，谁的声音很大？谁？米米谁的声音大？游戏大，番茄大，还是我大？好，这样，我大，肯定是我大吧？然后嘞，他跑步有体力条什么还是没有？就是可以站，没有体力条。哦，好好。为什么说这是打宝游戏？是他打的宝是枪跟饰品那些。你我觉得他的箱子很像二 D， 又不是二 D。哪里有箱子？这不是箱子啊！我说很像二 D， 很不像二 D。对，他的美术，他的建模就是这样子，就是这个游戏的风格。露诺的太大、okay ，好，我太大声了。啊！没事没事，看完了吗？哎哎哎，你有刚好看到吗？这个，有我看到，像脚印的东西。那好，我们要跟着这脚印走。好，不过倒会有选择障碍哦。好的，马不卵大郎晚上睡睡。大郎吃药了，大郎吃药了。本来想问大郎要不要玩这款，但是大郎好像没兴趣。对，我怕他没兴趣，他比较喜欢解谜，他想要动脑，他想要吐。有听到马叫声？有啊，我听到马叫声啊。小六安安，那我要解释就是这个游戏，它的系列啊，继续讲，边走边讲。它的枪就是都是随机的要素，然后但是随机要素的枪，对，这个就是，对对对，这个是那个剧情需要。啊，近战攻击，可以砍树吗？是他叫我砍这个东西喽。你们怎么拿的？教我。V V 啊，近战。啊，我是啊，我有调过，然后。他每把枪的效果都不一样。我那天有跟他们说，就是比如说一个小枪，他会有狙击镜啊，有散弹枪啊，或是狙击加散弹都有这样子。OK。对啊，但是这些，对对对，但是这个东西还会加他的厂商，就比如说有个厂商是那个有个厂牌的，就是不会消耗子弹啊，这个是存档点，哦，记录点。存档点只要打开，它只要靠近就好了，就是、靠近就好。对对对。哦。就是啊， 然后再来就是比如说刚刚说的散弹枪，对不对？那它可能就是用能量，而不是用弹药。这什么？这个是补刀补血包。
白色的呢？我白色是弹药。对对，红色是血包，白色是弹药。哦，好。某太郎安安。恢复的动作幻视成莱因哈特。莱因哈特。我屏障快要破掉了。屏障快撑不住啦。哎、欸，他开大了是怎么来的？哎、欸，吃我一锤！啊，吃我一锤！我断线了。哦，我断线了。你被蓝牙他是锤到断线了。那你连得进来吗？我看一下。先别打，先别打。按不了。按不了。那我们先回去吧。欸你还打？你还打？你还偷捡钱？你还偷捡钱？没有，我没有钱，没有钱，我没有捡，我没有捡。你看地板亮亮的，不行，那我们出去吧。好好好好，退出游戏。出去，等一下，大家等一下。你怎么吃一锤锤到不见了？你开，你有开 VP 吧？有啊有啊。那会卡吗？不是跟皮没有关系、啊。我问一下会不会卡而已，还好。很正常哦。按加入，没办法哎、欸。你没办法加入，不是我按加入了没有反应。哦哦哦，所以右上角应该可以自己加进来吧？对，但是他不让我加，我要重开游戏吗？送出游戏邀请时出现问题，你稍后再试。加入还没有邀请呢、欸，等一下。八九邀请加入，好吧，邀我看看。我也想开屏，我没有想开屏，懂了。哎、欸，我进来了。我进去了吗？我来，我来，你再试试看。我刚刚也加不进来啊，你再试试看。那、啊、你不要偷偷邀请我，会有未读讯息，很燥，很燥。没有，没有。还是你重开看看啊，因为我觉得我要重开游戏。没事，等你退出。我关掉游戏的音乐，真棒。这游戏真棒！关掉还有音乐哦。对啊，这游戏真棒。Kate 晚上睡睡。咦、欸？他？嗯？音乐还没结束是不是？音乐结束了，有。刚开始。他说我没同步状态哈，等一下，没同步，是天云端没有同步，这好像是连线问题，云端过期，对，这个是连线的问题，怎么办？哎，人多点，多好，大不了 Plan B。Plan B， Plan B 是什么？外星人或是 L 四 D 啊？L 四 D， 我的哎、欸，啊你不能，你不能，你不能，你 L 四 D 我不行，我不行，我 L 四 D 都是色色的模组，不行。不，这版权，哎、欸、，L 四 D 有版权哦、喔。没有啦，他有装那个啦模组。那你把模组全部卸载了就好了。对，没有，因为他那些太多了。有点多，有点难，有需要一点时间。对，然后打架打一打还很嗨的歌，笑死！滴滴滴滴哎！所以简单来讲，做版权是你自己模组的问题。对对对对，对他不能开，要开可以。哎有了！要开可以，但是要移光光，可是移光光怕他不习惯。没有不习惯，还好啊。真假的？啊，就只是没有那个 Kitty Kitty 啊，那个出来没有 Kitty Kitty 啊而已。我的安安，我那时候可以，我那时候才看他怎么玩，因为那时候我们在玩的时候，他就是那时候发现为什么 Pink 可以上飞机的这件事、就很好奇，然后后面说我在扛伤害啊什么，对他就回放看一下，然后发现回放的时候都是。很特别的画面，很猛哎、欸！真的，第一次看到那个画面，我觉得啊，因为 L 四 D 2可以玩成这样
不是啊，不大家都一样吗？你的游戏跟我们不一样哎、欸。对，我们是看别人后脑勺，你是看自己后脑勺哎、欸，很强、欸。啊，不是啊，这看自己后脑勺比较方便哦，真的。有吗？有啊，真的是你后面脑袋长。你知道你可以看到你后脑勺是你的头是怎样转的吗？不是啦，贴啦，贴啦。哦，就贴啊，贴那种的。欸、对，我们你们都玩哎、嗯欸，那叫什么去了？哎，但我要邀你哦，不用，他是可以自己加你啊，對對對可以吗？我再试一次。可是我没有看到你上线啊，正常啊。哎、欸，对，还在，他还在转吧？哎、欸，好，你可能要邀我。Amy C C， 没有、啊，没在线上。Amy C C， 我没在线上。你再说一次，我的安。真的假的？再一次，尊都假都。我看你也没在线上哎、欸。哎、欸，奇怪了，这游戏怎么不太对劲？有吗？我有邀你看看。好啊。有吗？没，哎、欸、，U 吗？这是 U 的意思吗？爱查的安，好像 U 哦，好像 U 哦，五吗？啊，完了啊！等一下，你在哪？要重按是不是？不是，看到什么？每次 OBS 手滑切到场景，手滑了啊！我发现离线的人也可以邀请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我在连线中，请稍后。哎，这是正常的吗？怎么会这样？还是我们两个重开？可以啊，试试看。他就正在加入中，请稍后啊，都不会动啊。好，我们重开。我直接动弹不得哎、欸。没事啊。因为他在连线中，请稍后就不让我动了。嘿，因为我连 ESC 都按不了。我发现这款游戏好像在大厅的时候会很，哎呦呦，会吃很多效能。对，大厅会超级卡。我就想说，我刚电脑超吵的，然后回到桌面后变安静了。夜神晚上睡睡，不要赶快进去。所以我刚挂了一个小时的大厅。对啊，所以我觉得你很勇。我怎么知道？我想说好热哦、喔，我主机怎么一回事？怎么没开暖气？脚边的暖气一直对、啊欸、一直吹，奇怪哎。冬天打开小蒂娜挂在大厅啊，房间会很暖和、喔。手机再开启光浴啊！哎，暖暖包跟暖暖暖暖包跟暖气哇，不需要花钱去买什么冷气啊，暖气机啊，只要买那款游戏就可以了。一款免费的，哎、欸、对，那、啊、要不要花钱是看自己。对，就像这一次的飞蛾，丑但很可爱。丑，可是有的丑的很可爱，是不是？丑的很好笑了，可爱也是还好。我刚刚就在烧啊，那是馒头的时候，有人一烧我，然后另外一个人跟着烧我，第三个又跟着烧我，然后在那边打字，一定是说，你看这个人好丑、哦欸，看到丑好丑，这个人好丑哦，快来快点他，快点他。哎、欸，我要，哎、欸，你好，我现在要等你们。对，我先邀请你看看，有吗？你进去了、哦，你有重开游戏吗、啊？你是回大厅？没有啊，你怎么那么快？我在大厅呢，我没有开台，我本来就比较快啊，我也没开 VP， 我本来就比较快。他在嚣张，而且我显卡跟你差不多啊，我的比你好哎、欸，我3080多少忘了。我是 TI，、欸、我忘了，我去看一下。花小，嗯，
恩路中，处处梦梦，晚上睡睡。RTX 3080 SUPIRM， 耶，进来了。关啊，那下次我有印象了。之前好像跟尤里这样断线，我是全部重开一起加的。好了，啊，哥哥，好了，啊，要再打一次螃蟹了吗？啊，我的电脑太安静了，很棒。这是哪里？哦，记录点。哇哇！讲话，讲话。他没声音了，欸，他坏掉了吗 ？Give me a sign。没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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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在倒水。哦，等一下啊，去哪？走这啦。我不知道啊，这啦。我是想说这边有，这边有个洞，走进去看看。怎么有人路痴啊？路痴。我这里走回去的路吗？走吧。对。要顺手的枪就好，好。对啊。哎，欸，现在要干嘛？往前走。跟着蓝圈圈走。有螃蟹，这是蜘蛛吧？你好恶心！是螃蟹还是蜘蛛？还是乌龟？怎么可以初次见面就讲人家恶心？跑过去了。嗯，是又一次跑过去了。嗯，啊，怎么了？然后嘞，继续往前 走。我不要。那不要什么？那，啊，继续。继续走，继续走，继续走。都在新手教学。啊，哦，可以爬墙，懂了。对对对。职业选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左心，那个，被挡住了。你是瘟疫，哦，这个就是，啊，这个就是那个啊，类似就是，反正捡就对了，会掉东西，会掉物资出来。啊，反正就是翻人家那个，对对对，翻人家的，嗯，盗墓啦，盗墓 ，OK。听起来好没礼貌。箱子，哎呦，刚卡了一下，锁住的，欸，哎，这个就是锁住的，欸，这个，就是枪的箱子，武器箱。一直揍他就对了。没有啦，你看人家讲讲是，人家居然在跟你讲话啊！我只是无聊揍他而已啊。好了，开了啊，有没有？这边就一开始枪了。你看他上面会介绍，对对对。啊，这一个人拿？没有啊，各拿各的啊。哎，欸，啊，真的耶？对啊。啊！是发点射。嗯，oh. 你按 C 可以配一些很喜欢的，光遇的定格，瘟疫巫师好玩。但是我跟他讲说这是新的职业，他说啊很难玩吗？我说没有啦，新职业而已啊，不要想太多。我刚刚就被吓到啊，他说，欸，啊那新职业，我正想说，哈，啊，可以瞄准不能玩吗？可以，就是不能玩，又见瞄准了。OK。把他当白痴，我听出来了。他说问能不能瞄准啊？我说先瞄准啊，没问题吧？往前跳。好。没有摔伤啦，真的啦。有啊。我昨天在骗我，欸，没有啊，欸，真的没有。我就知道你会觉得我骗你，我说我故意讲啊。哎，欸。那你？啊！不见了，有骷髅头哎，欸！好，我们的第一波战争开始了，弓有怪可以打哎，刚螃蟹有了，哎，有爆头设定哦，有爆头设定哦， oh。 然后最好笑是干对，我才想说那个骷髅弓箭手会拿他的弓箭丢人，骷髅弓箭手会拿他的弓箭，瞄准的灵敏度好快。嗯，还是瞄准吗？那你是说右键瞄准？对对，等一下我要再调。这样很难。对，会影响到你的实力，我听得出来。有刀哎，欸，对吧，啊？有镰刀什么的，就剪剪剪。那个现在你们看到的东西是自己剪自己的，我们其他人看不到。
所以捡起来之后可以继续对可以弹吗？都不能弹、啊、但是可以交易啦，可以给别人他可能想要的枪。就我就跟你讲，如果等级 不同步的话，有你要的枪会啊。露诺跟你说下来，嗯，哎、欸，你只要看到这种油漆呀、啊，他这个吸，哎、欸，回来，哎、欸，你只要看到这种油漆、啊、都是可以爬的，啊、嗯，对，他的这个系列作品都是这样子功能。哎、欸，这边还有番茄怪，我来了，有看到这边还有黄色油漆，有看到，这是代表可以爬，嗯、那我们可以开这个。如果看到后面有箱子，我去看一下。对啊，我走吧，下来。嗯。有没有？没有弹药。嗯。哇，对，可以滑铲。滑铲是哪个？啊，巨斧子加扛。扛住！哇，游戏天才！我刚想说，看那些骷髅头都可以滑铲，我们应该也可以吧？你说要拉绳吗？嗯。想拉绳？不是，不是。来，走这。没事吗？我是不确定、欸。没事。划船！等一下，刚发生什么事？你要重来喽！另外一边，不是那？哦，你接左键是不是？没有，我没接左键、啊。我接 Ctrl 啊。哦，对呢，可以往下劈耶！哇。对啊。UC 天才，抱歉。真的不用教都会。我想说我要滑铲，你看，哦，好会，猛欸，好厉害哦，好厉害哦，你是第一次玩吗？你是不是偷玩啊？对啊，我觉得你偷玩呢、欸。哎呀，被发现了 ，UC 天才那个会被复习一下，预习、欸，这种工具，没有，这不用上来啦，看你要不要上来而已，我们要去下面这边。游戏天才，然后嘞，这边，这边应该就是教说往下堕的，但是你已经学会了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好，哎，他教用手榴弹吗？怎么？哦，我看到了，对不起，菊妞，抱歉。来，游戏天才知道怎么办？来，游戏天才。哇！不用教欸好，来，我们又要打骨头了。我又是天才啊！存档。好，存档。好了。靠近就可以了。对。有开就可以了。好，打骷髅。哪里？打开包包啊！哦，有了。打开包包哪个键？哎呦，哎。哦，游戏啊！好了，我拿斧头了，我镰刀了，不够。哇，好多钱！这些斧头身上真的有带钱。蹦！好，会玩，我要冲上去了。我觉得你不选近战好可惜哦。不是，不要玩近战真的没有皮啊。然后你会看到那个箱子有没有？你看我这个有蓝蓝的箱子，对不对？嗯，来，番茄靠近他。嗯，哪个？这个蓝色的桶子，然后你靠近他，然后打他。我才不要靠近他，看起来就奇怪。你会被还啊、哦？好吧。我知道，那看起来就很奇怪，想骗我。哦，我变那么聪明了，不好玩。什么艺术？以前还那么单纯的，哎、欸欸，这是什么？哎、欸，你怎么那么近？吓死我了！哎呀，我不走！哦，超级卷轴。你在哪里？这个二十面骰，这个，啊、哦，这个就是我跟你们讲的说，地图上都会藏一些东西，我们来捡这个东西。啊、哦，哎、欸，来谁？啊，露诺，你先去摸好了。嗯，对。然后他就跟你讲说，还有有没有摸了之后会给这些东西？
然后但是有些人、欸、有些人会留到最后再来捡，因为他会给武器，所以他给的武器都是照我们等级的，所以你现在越前面拿的话武器等级越低。不过我是觉得没差，因为后面就是都在狂刷武器，所以前面能捡就捡。你现在换一把。按 I 对，可以。我怎么用技能呢、啊？问得好。我按 Tab 可以点技能，然后重点是要怎么使用。哦，原来 Tab 有 I 哦。啊，对啊。是天赋吧？我不知道，我右上角写技能哦。是的。技能。叭叭叭叭。这是什么？叭叭叭叭不对。叭叭叭叭叭叭。宝贝不对。好。英雄点数。好，等下做什么？法术来手一下。哦，好。那这个是什么？哪个是什么？技能。哦，要点一下是不是？天赋吗？现在是技能。这个是什么？当前装备技能。技能怎么放？数字键。啊吗？是啊。阿斯换单，狙啊，靠腰啊，按到了，什么东西？我来，我的技能，我的技能，哦，你看，这是你的，这个你干嘛？我不知道，打怪才知道，还是你按那个 tape 看一下他介绍啊，恐怖陷阱，恢复。哦，好，反正就是。范围伤害好了，他要帮我打人，看懂了，看懂了。哦，东西他会自己捡，吸过来说，我们要自己去捡。要去捡，要靠近啊。道具要，钱也要，啊，道具要手动吃啊。哦，没事，这不没有收枪，好。啊，今天可以跟他讲话吗？好了吗？你笑了啊？啊，还没啊。那走。好，走。Thank you for saving my peasant ass, stranger. 刚刚露诺还问我说：“字幕要开吗？”我说：“要啊，不然等一下……”我不知道啊。没有啦，我说等一下是英文，可以中文字。还想收武器呀、啊？对啊。The tomb is inside a crypt. The perfect hiding place. May the queen's favor see your noble quest through. My peasant dad. 让我调个设定哦。农民屁股。哦，是。哦，它里面其实有些黄色笑话，蛮多的。好了，可以了，对，因为这是美式的游戏，它一些尺度会比较大，偏大一点。对。什么？这是我说的，小枪可以有狙击镜。天啊，这很难。啊！这枪太飘了吧！你的枪是怎样？一次射到底的吗？你看一下左边有没有，啊、右边有没有那个可以？这技能，我要！希望你看技能。什么技能？冲啊！冲啊！干、啊，好痛！好痛！好痛！我好痛！啊！喂，哟，要给树打了。欸、有一只。你的骷髅头在摇。哦、你那个会追你那个好像很强哎、欸，等一下、啊，
你真的很远呢、欸，对吧？选对职业了，不愧是新角。选对职业，管是没打新角都有 buff 哦。真的哎、欸，通常啊，通常。通常第一开始出来新角都比较强，然后后面就没什么。我换弹癌、欸，救命！打一枪就换弹吗？对，我也是啊。哦，番茄，你靠近那些弓箭手啊，对、欸，他会拿东西打你，就是拿弓箭打我嘛，对吧、啊？有一句话说得好，谁说弓兵不？谁说弓兵不能近战？对，哦，殊不知弓兵就是要近战。一言不合就直接拿弓打你。好。好什么？武器箱，武器箱。看懂了，看懂了。哎、欸，快挑，可以开始挑自己喜欢的武器了。慢慢挑，慢慢挑。然后你们看一下那个枪啊，不是写个罕见或什么的，对不对？枪的图案下面，你们应该会有些英文。那个就是厂商的那个厂商的名字啊，对对，然后最重要，不是最重要，那个厂商的名字都会在最那个词条最下面，比如是那个 D A H L I A， 对不对？嗯，它这个枪的特那个这个厂商的特色就是全自动跟半自动在切，有没有？你们以其他的枪应该也都是全自动半自动，对不对？嗯，那看看有没有其他的词缀啊？其他词缀可能就会有不一样的名称。嗯，对对对。哦，这把枪有冰属性物，冰属性的。对啊，我觉得好飘、哦。嗯，那怎么换第二把枪啊？那个啊，花束滚轮。对，哦，也是呢。哇，游戏天才！游戏天才。都可以哦，可以捡起来后全捡，是不是？对，都可以捡，全部都捡，然后我们会最后可以拿去卖。哦，打说嘛，游戏天才不需要多把。我不知道这款游戏有伤人的、啊。对啊，不知道这款我要怎么换枪，看不到。那个你按 tap 或打开包包、嗯，然后你就选左边的一二，对不对？你先点它一下，然后再点包包一下。嗯、啊，哎、欸，真的耶，他刚刚写空。哎呦，厉害，掉一次就会了。大家应该一开始拿的枪是一样的啦，后面才会不一样。他前面还在新手教学。一安安，两番茄现在玩起来感觉如何？很白痴，蛮白痴的。对，后面还有更白痴。嗯，这是什么？嗯，哪个？好，没关系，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好，够够。这把是什么？哦，这把啊、哦，好，这把。冰属性的枪。哦，对，这游戏有属性哦。啊！白痴，想要，等一下我想调设定。丢！冻结的怪啊，好像用近战打会不会比较痛？我忘记了。会直接碎掉。对对对对对。试试看。哎、欸，他死掉。哦，我可以调一下设定吗？我觉得还是太滑了。调，请调，会影响到你的能力，他封印了你的能力，请调，给我调。等一下。给我调。嗯。那我暂停一下，我去问一下工作室好了。好，去，请去，快去。马上回来。去。你去，赶快去啊、哦！我看到了，上面亮亮的，我看怎么上去哦。繁星这个版本瘟疫是已经消弱过的哦。哎、哦欸，七哥安安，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消弱又消弱就算了，但是一定是很强。OK，差不多。露诺上来。嗯。你有看到抬头？你看不看到亮亮的球？哦，看到了。来，花总跳过去。跳，游戏天才跳，好，哦耶，打憨骨，很棒，这个要收集，有空再收集好了，捡起来，
听起来。来 coming。上来。不用上来了。那又。啊、oh, ，不用。不用了，我们拿到了、啊。东西拿到就走，可以可以。好。好。Hurry， 晚上睡睡。嗯。怎么了？要打架了。又要打了。你们打，我开宝箱。变羊座，你变太阳哦，白痴哦。我觉得变羊座好像有那么一点没有用。不会啊，你后面就知道了。很重要是不是？就跟魔兽世界把那个痛的变羊一样吗？对啊，先把一只变羊，剩下留下来打。欸、有没有看到这双腿是站的？啊？什么？这里有一双腿？没有哎、欸。啊？没、欸？要睡觉了？还是奥数飞弹？捡。这要按什么、啊、？F。哎、欸，我要跟你讲啊，这个游戏另外一个好玩的，雷妈的射我。后面。好凶啊！哎、哦欸，你按 F， 按 F 打他们。按 F。F 比较像是次要技能，就类似手榴弹的东西，但是它可以有很多玩法，像我们现在这个东西叫啥？我看一下，奥数飞弹嘛。啊，你们滑上去，它会说什么？加三施法的投射物跟减速敌人，对不对？那可能会刷到一个是加三，一样是打三个，对不对？但是它可以连续使用三次，所以是九次。然后你看一下它那个效果，最下面的效果。我怎么看、啊？哎、欸、，tape， 你就打开包包啊。好。然后你移到下面有没有？那个番茄有吗？嗯，正在左下。你就打开 tape 嘛。你就打开包包嘛，然后物品栏。物品栏。对，然后左下角那个就是刚刚拿到的东西。哦，看到了。有看到它一样，跟这个枪一样，也有厂商。嗯。然后这个厂商的那个效果，你看一下那个简单施咒叫什么？是。对。就这个、好, 好, 好，好，好，哎，你怎么上去的？我讲出来哦。中间露诺，你怎么偷跑？啊，我知道，哎，不是吗？不是这个洞吗？没有，你要打，白痴哦，要打他。我打了。嗯，我觉得他应该是不知道要打这个东西啊。是啦，不是啦，打。游戏天才也是在演，你是。感谢哈姆太郎的一百小起点，都靠撞。哈斯鲁又哈姆大喽，我说这个。对对对，这要怎么办？这要怎么办？哦，游戏天才，哇！看，哎呀，哎，不行的，不行的，我怎么感觉我被嘲讽了？救命啊！六万滴啊！六万滴，六万滴，六万滴。这是瞄准镜吗？这个也是啊，是，好吧，这个是卷轴，传送卷轴。OK， 说题要出是吗？对。好。有陷阱哦，有陷阱哦。嗯。哦。陷阱可以打掉啊。看来是不行。悄悄回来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一清二楚，一清二楚。好这哦，好这哦。我看，没有偷看，正大光明的看。这种领主会笑。这，这，你按 F 打他，可以按 F 打他。事、后不离。哎呦哎呦，这是谁的技能？我的有点偏，就是死灵法师，就是施暴的死灵法师吧。哦，了解了。对，我技能最普通，我的技能是辅助，是不是？子弹也太少了吧！你打完了。不是啊，不是，我说弹夹哦，这边有个金金的东西耶，那你应该会喜欢，就是不耗子弹的啊，哦，金金，
这边有个金金的东西，我捡起来不知道有没有看到。金色的，这里。哪里？哦，没有。哎呀，继续前进吧。哎，不对啊，开箱子。我想说，你子弹怎么打那么凶？我也吓到。你就在补充子弹了。想说不是地上都会一直掉子弹补给你吗？没有，没有。有啦，有啦。下去啦！哎、欸，我想说什么？看剧情，来，这个叫小，剧情，他就是小蒂娜，是这个游戏的 GM。然后他其实是前一座三代的一个小妹妹，然后以他为故事背景做这款游戏。啊，这是他的啊，我们要打这是 BOSS， 有公仔，可爱吧？你说的是画册还是公仔？刚刚那个公仔啊，哎，我看不到路，看到。我可以帮你变羊吗？我想应该是不行。他 boss， 果然。哎，人多好像比较好打哎、欸。就这。都点起来就对了。对对，都背包会不会满啊？有36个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回去清。看他可以扩包包，所以就是要卖东西扩包包，卖东西扩包包。No， no， 懂了懂了，点不结啊？可以可以可以。嗯，砍枪。大骰子，超大骰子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就他才是 boss。啊、快来收拾！我还在挑东西呢。The Fate Maker never beats the villain in the first quest. Still, you're stronger than the one she said before. 哦，护盾也有不同的耶。对啊。有是真的纯护盾的，有些是什么护盾一爆掉会有伤害啊那种。来来来，各位捡枪喽！啊，你们先忙枪啊，先忙枪后面啊，奖励箱。想说看一下刚刚捡到什么。嗯，拿完这个再看吧，你要再看一次。啊、一大堆的护盾。好，来看，看起来，看起来。哦，蓝色的枪，我看看。好，开始看。这个是啊，把破呢？哦，它是抗，它抗性也有分属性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那个蓝色怕电，黄色怕火，嗯，黄色怕毒，没有护盾怕火。然后冰的话就是就讲嘛，它冻结之后用打的会比较痛。我有一个魔法术是印记挂号洗澡。你用魔法可以就是拿出来看啊。哦，我死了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啊？印记挂号洗澡。哦，哎，好帅！那我要洗澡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就是侧后部理。我看一下。慢慢来啊，不急不急，我现在在挑枪。我们在刷屏。这游戏最烦的就是要挑枪啊。啊！这拇指枪怎么只有一发？你看他迟钝、啊，你看他迟钝啊！暴击命中可以将一箭弩箭跳向最近的敌人。哦，哦，你是 BL 开头的那个吗？枪？对 ，BL 开头。对他这个，嗯，他这个枪的那个啊，厂商就是这样子。你有暴击的话，就是会跳下一个。哦，那我现在这把枪对我来讲没什么用。哦，你也是这个、哦？哎、欸，我也是哎、欸欸。真的、啊？花园门，
我是这个。如花圆满呢？那这个有分说对自己施法，或是对敌人施法？你是不是对自己施法？在范围啦。嗯。那、啊、对敌人施法，就是直接在敌人附近放这个东西。但是这个是对敌人施法，自我施法，在哦施咒人附近。施咒人附近啊。好了，走吧。好，可以了。我也好了。哎、啊，还是我点个点数好了，可以点。啊，对，点数。今天我已经点好了。哎、欸，我是要按技能。对啊，还有那个、哦、英雄点数也可以点哦，记得哦。我点了智力嘛。各点那个。慢慢来。最最安安。OK。OK。好了。Go go。这是犯错。我想说，so many do with a heart full of fire and dreams of dragons and magic. 二点法术 CD， 你怎么有雷射？法术 CD 就是智力。哎、欸，我也不知道哎、欸，枪上面有的，就雷射啊，枪会附送。我要传掉，我传掉，我传掉。获得一把新武器，看一下。新武器是什么武器？那那这是什么比喻？哎，他看起来很强哎。哦哦哦哦，一折的大。然后然后那你换弹，你换弹，会撒盐巴。撒盐巴，撒盐巴。然后你看这把枪的那个啊，为什么我自己画面冰冻了？我是踩到了吗？你是被啊，这个很合理。来来，你射水面，射水面。有没有？它结冰了，然后靠近会结冰。啊、有没有？很棒，这游戏做的这样子。啊、欸！你会死哦！我要死！你会死哦！你会死哦！你会死哦！完蛋了，我少了一个人了。不是啊，下面打打应该补个血，应该就有了吧？那我们怎么办？射得很开心哦，奉剑入诺，紫英笨死。说谁笨死啊？天哪 ，UC 天才怎么会死在自己的枪下、啊？我如果不提醒的话，你可能就死了呢。是不是有人想偷射兵给我踩？哎、啊，我说我拿到血的，要不要过来吃？你过来吃，你过来吃，过来吃，过来吃。有有有有有。哎，这样？这个？嗯？你要干嘛？哎，这个是什么？他说右盾啊，右键是开盾的。对，护盾，它会有护盾。这把枪的那个，它这个厂商就是护盾枪，你可以按着右键射。然后他有个平那个护盾，护盾没有就会被受伤，好、吧？哎，不是不是不是，按泰不是取消，白痴哦，使用。可恶，还没。好，那这边应该就是最好玩的地方了。哎、不不，先听我讲，这边这个过场的地方应该是最好玩的地方。嗯嗯。我不是说我们在桌游世界吗？嗯，对，我们家就是当一个骑士在走路。好的，杰卡晚上睡睡，小胖晚上睡睡。谢谢小胖。小胖说东西寄出了。啊、哦，对，好。波西，你抽这干嘛？哎，波西抽到了耶！你看，你看我们，你看我们，你看我们，哎，大头娃娃们。哎、欸，好可爱啊！对啊，但好丑。这些场景物件都要等后面才能开启。啊，你说这边？对。啊，可以开，可以。好可爱啊！你看，太可爱了吧，这里。你看，这是瓶盖嘛，大头针。对，其实这就是在一个桌子上的世界。所以，我们是桌游上的一枚棋子。对，我们是棋子。你看，是爆米花。
这看起来像爆米花吗？不然是牙齿哦。哦，然后前面的草丛可以遇宝可梦。番茄去，番茄去。嘟嘟嘟嘟嘟。遭遇战。对，就是前面会有这种遭遇战，去撞它，去撞露诺，去撞。不会害你，不会害你。居然叫我去送死。不是不是，你要体验看看有没有这样子，真的啊，宝可梦啊。然后我就进去了宝可梦那个另外一个。被吸进去打架。对对对对对，我们就切画面。等一下，我卡了。我也是，那、欸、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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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哦，好亮。好亮哦。然后就是我们要打一波一波这样子打。OK。有卡片，廉价的。我跟我讲话吗？对啊。真的假的？谢谢。我把你们的那个电鳗都当成自己当成敌人在射。好，完成，然后中间就有奖励箱，这是奖励箱。嗯，对，不过它就会掉装备武器。嗯，嗯，就这样子，打不好游戏。因为可以捡起来，都捡吗？对，都捡，都捡，都捡。反正满了后就可以把白色装备丢出来。好，捡完了。好，那我们就下一个。YT 在转，真的假的？好。好，那来图奇，好了，这边进去了。我边缘禁地，对，这就是边缘禁地的那个星座，应该这去年的游戏了啦。那就边缘禁地拿来做啊，他只是想要做新的感觉，然后但是现在就是。一些边缘禁地的老粉丝们觉得说，哎、欸，攻击，对不对？你看我们桥就开好了。哦。所以边缘禁地有些老粉丝都觉得这款游戏没有边缘禁地好玩，有人死了。我想说可以跳下去看看。我也想到这个橘子汽水看起来是没毒的。对啊，看起来没毒啊。这看起来很好喝哎、欸。对，衍生作品。啊、然后惊叹号就是惊叹号，就是接任务。啊。一个人按就好吗？对对对，很高兴见到你。掉出主世界。那这是什么？这个好像 DLC 的吧？可以过去看看。看到哎、欸，不，应该说你可以进去，但是里面很多东西是 DLC 的，是吧？我看看是不是啊？因为我那时候就是没有玩到后面啊。欸、真的哎、欸， oh. 这个到时候如果真的要继续玩，再买就好了。还是要买，好像只要一个人买，是不是？我没买，我也可以进得来。哎、欸，不，但是来跟我走，跟我走。啊，这边是鬼屋哦。好，这是鬼城。不要吓，手上有武器，怕什么？恐惧是来自于火力不足嘛？我们现在有武器嘛？啊、又没差。现在武器怕什么？欸、对啊，还有会等到自己把自己逼死的。有看到这四扇门吗？嘿，对，这四扇门就是 DLC。嗯。对，那后面再玩，因为我也没有玩过啦。然后来，这是转盘的，这个就是抽奖。嗯啊，哎，没错，不太一样哎、欸，它是有时间。对，然后这边是换衣服。嗯，还可以补血。你们先点开来看，这就是你购物。对对，购物，这可以点开来看看你有没有你要的东西。啊我点了，没差，那就只是买掉而已啊，就花钱了，里面很便宜、啊，其他都是一般的呢，里面很便宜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有啊，所以会卖就是咒语，然后不是咒语啊，叫什么枪护盾跟枪护盾跟魔法，嗯，对，好，先介绍这样，你们只有惊叹号吗？对，右手边转盘有惊叹号。这个、哦，
这个我记得先不要转啊，后面再转。对对，因为这个等于是会转类似很好很好枪给你，但是我们等级太低，这样转出来很亏，很亏。啊，对，我记得。然后另外一个主城也有这个，也有这些。哎，主城有这，来介绍几下，主城有这些东西。咻这个东西。对，会烫。烫什么？对，我刚刚查那个火炬上面被烫到。哦，这个东西就是。你们可以点吗？可以啊。对啊，里面没东西啊。哎呦，掉一个，捡了。嗯，这东西就是不知道掉什么，捡到你没有拿过的东西，没拿过的好东西，通常都是传奇以上的武器啊。金色的，不知道掉什么。哦，你是金色，我是蓝色。他刚刚掉了一个金色的盒子出来啊，没仔细看。我点不了啊，你们是点哪里啊？就点它、啊。没有哎、欸，这个是我之前的枪吗？要求是可以解锁一些哦。嘿，我点不了。嘿，虽然我还是不懂他给了我什么。你打开包包没看到东西吗？没有啊。有啊，但是好像也是绿色的。哦，没事啦，反正蓝色、绿色哦，捡到皮肤颜色哦。哦，那就是代表说你在刚刚。可能打关卡的过程中没摸到啊、对啊，番茄我不知道有什么没有，他是不是瞧不起我没有买 DLC？ 没有啦，布诺也没买啊。欸，可是我看他是有含 DLC。 欸，你有哦？欸，我不知道，因为没有吧？有亮紫紫的。欸，你刚创角色的时候有没有出现红色锁头？就是、没有啊，那就有买啊。天赋的话，你那边有都是绿的吗？有没有红的？都是可以选的。那他要买。哦，啊，好，来是番茄结束后你考虑一下。哎，我记得，嗯，哎、欸，我不知道啊，等一下看一下。好啊，好啊，晚点关掉。机器缺魂。捏脚确实没有看到红色锁头啊。因为要真的要买的话，要趁。今天现在特价，对，不然75%就没了。第一番茄刚刚应该有捡到哦，因为他是掉来不及捡的东西吧，好像是。那就走吧。嗯，他说和命运之要讲话，哎、欸，这个任务。可是，命运之要是刚刚那个转盘吗？对啊，那时候骗我转，认识转到啊。啊，抵达亮提城。亮提城，亮提城这里吧。这走，这走。后面有间房子，哎、啊，那间房子哪里？这个任务的旁边有间房子。哎，就是盗贼，就是要打架的，要打架的，不打可以绕开啦。那你被打了。应该打一打吧，都有经验吧？有啊。啊，有些关卡是可能打完这个要换下一个场地，打三四这样子。啊！哇，他三等哎！嗯，代表你三等啦、啊。哦，对哦，我跟你自己、欸。哦，那是。吓死我！我以为是有人自爆，结果是队友。但我觉得我在玩夺命女，盲流太低。我拿狙击枪来玩。嗯。打不到。哈哈，在你旁边。死了！出了，这个。哎、欸，哎呀，他，你跟场景太融合了吧？真是的，没有，我说怪物。
我倒了，白痴，为什么？哈？你怎么倒了？被打的。要怎么救？哦，这次队友。也救了吗？死亡哦，已经结束了。我死了。简单，你死了。好糗哦。你怎么死掉了？不是有人偷射我？不是有人偷射我？有开队友伤害哦。还是会有的。真的假的？你是射我？真的假的？有吧？没有啊，没有啊。那现在不会有。哦，我刚拿到蓝蓝的东西，我看一下。我包包快满。哪边可以卖啊？组成？组成啊。那里啊、哦，所以我们先清静、啊。好的。这蛮大的。然后它就是会有很多小小支线、小彩蛋都放在这边，每一个城堡里面都有很多各种任务，那、okay. 都是事件。这边也可以买东西耶。Worry those jerks at the table can't hear me. It's just us down here. Hey, I know I'm the villain, but I still just. 那可以卖东，那可以卖枪。哪里可以卖枪？好像也可以卖吧。紫色符你说这个吗？有售出，对啊、欸，他们有个售出。等一下、喔，看看，这边一个。爸爸妈妈，你是可以卖掉全部的东西吗？那你可以哦，出售，把白色的都卖掉嘛。嗯，应该说其实都可以卖掉啦，因为前面后面一定会换掉、啊，前面换的很快。我有一把斧头是4347紫色的耶，是啊，不要买过头哦，那个打勾的是你们身上的目前的武器哦，我知道，我刚刚注意到打勾哪里有打勾，你卖到最后会有个打勾的啊，我看到，我看到，对对对，剩下没拿的就可以卖掉了，啊，那就卖吧。看起来很酷，留着外套。嗯，这个好像不错。啊、看一下，我看一下，我现在装什么？我好，这个是。哦，会越那个、哦、等级越高，就越来越贵哦。你说买的东西吗？对啊。哦，这是。啊！哇！这是。这里。这可以给朋友钱吗？队友钱？钱还给不了。哦，记得是啊，你来看看，喂。哎、欸，好像可以耶、欸。怎么给啊？你有交易吗？我现在是在一个画面呢、啊，我的背包画面。嗯。哎、欸，我怎么没有？然后呢？这个是什么？他说目前无法交易。中间下面是什麼、再一次看看 ，Tab 接受交易啊！哦，这是盔甲，哦，懂了，没事，我看懂了。然后呢？啊，然后嘞？哎、欸，我拆掉。我满载。嗯？你对我嘞？你对我按？有吗？没有哎、欸。哦，我要按住。接受交易。哦，刚刚 tab 你 tab 是按住还按一下？你要按住，我不用按，哦、那就是按住。你给钱耶、欸欸，那就好了，那就好了。好了吗？小牛，你拿去，哦不是，小牛。哦。女孩，怎么了？你就到哪？你就到哪？刚说什么东西？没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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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你这把枪也太大把了吧，完全。嗯？怎么了？这好像很大只，这是什么？这狙击枪啊，伊拉里。你要玩看吗？可以借你玩一下。啊，你，好好好，好好。我要怎么按？按住 tab。哎，按住，抱歉，再一次。
等一下哦。好。交易。卖掉，卖掉，卖掉，卖掉。哎。哦。第八亿了。哎、啊，他是啊啊，懂了懂了。你要不要跟你玩？我自己在。没有没有，白痴啊！没有。钱先留着，后面扩扩包包那些、啊。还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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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吧？你刚说钱先留着是吗？对啊。我刚已经买了法术。赎金一百金币。没差啦。嗯、啊，走吧。我要装回去啊，我的枪。这个输四千多块。哎、欸，这这。对吧？哎、欸，这把是什么？啊、哦，这把是哦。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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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看一下剧情，你看一下剧情，看一下剧情。啊哈哈哈哈哈哈！对，我就是简单就是城堡被入侵了。嗯。对。然后我们要去解救他们，是不是？我们要去救他们，是吧？你看那边好壮观哦！哦，哎、欸，真的哎！我可以偷射吗？可以偷射吧？没伤害。好吧。那他怎么会跌倒？假摔。没有。哦，这是假摔。哎呦呦！我看到，我看到有个跌倒，跌倒了，跌倒了。哎，去那个蓝点是不是？这个是我狙击太烂吗？对，要蓝点。满啊！哎，你们过来我这，我等一下再来。没有，因为有东西可以。修修修修修。投射，有在投射。有一只，有一只，这只是黄卷虫。嗯。这把枪的伤害突然间觉得好烂。用拳头，我是伪装。啊、哦，要换。你们看到箱子都开一下，露露刚刚溜过好几个箱子。啊、不是啊，打一打回去再开就好。露露啊，哥呢？哎呦哎呦，露露、哎、你要死哦！哪里哪里哪里？哎哎，我怎么？哦哦哦！帮我射，帮我射。哦、oh, ，我按了，我按了，好好好好。有只羊在飞。我不知道它可以持枪还可以攻击啊。哦、那个说明书上没有说。哦、对你没死过嘛？那体量。不要再扁我了，真的是哦，坏、欸。喂、欸，什么东西晶晶的？我们升级了。真的了，升级。本角色骷髅骑士啊，掉宝掉宝，
看他把斧头丢过来，吓死！对对对，天啊，回头哦，有那个有东西可以拿。哦，金金也都是钱哦。嗯。哦，猜到。Sorry， 我有没有说回头？好、啊，没事啦。我不知道是这一边。Sorry。这是新的 boss 吗？应该吧。回头先回头。可以可以，还可以还可以。还可以回头。对啊，快快快快快！快快快快快快！想要收枪跑的习惯又忍不住按了三，救命！想说按三怎么没有反应？好的，回头了，回头了。这个？对啊。嗯。然后城墙上还有啦，所以。我看到一个紫紫的东西。还是那个啊，城墙上这种上去呢？你怎么看？你怎么想？你怎么看？这里吧，这个好像不行。然后，不行。嗯，绕回来吧。好吧，先打吧，给他绕。但是不行吧？嗯，好像透明墙这边跳，这边都跳不上去。对，透明墙它太卡了。好啊，这边都跳不上去了。哇，哎、欸，点个点数好了。好，对，点数。哎、欸，然后卡住，我们出来。现在要记得各点一下，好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去狩猎独角兽。Anime Sky 晚上是？不对啊，那应该早上吧？现在几点？要跟你说早安，睡睡。哎呦，我踩到火了。等下这边还有宝箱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好啊，我想摘花，可以吗？现在吗？你去啊。对啊，你去啊，可以啊，你去啊，你去啊。下次摘。这是武器箱哎。对啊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要摘花，我要摘花。去。等一下，摘花。可以把它推到水里面吗？我有解冻的东西。哟呼！好像真的射不到哎、欸！OK， 我回来了。好，你去码头那边。等一下，哎呀，按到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等一下，我先把我摘花收起来。啊，早上八点，好早哦，早安睡睡，是刚起床吗？码头，码头有什么？武器箱，好，捡了，好，走吧，捡了，捡了，好，捡一个，好，卡住，存档点，好，哥。
好，可以啊。好了，好了。啊，你不要戴一个头盔，以为觉得自己很帅，我觉得你好丑。哎、欸，其实蛮可爱的、啊。我刚刚一瞬间以为他上面那两个点是他的眼睛。你拿狙击机看他的话，他会，我会觉得他很恐怖。哇，走啊！那、啊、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那我可能踩在他头上。然后你怎么可以二段跳？Do I bloody look like I've got time for manners lessons? I'm up to my codpiece and I'm dead. They came out of nowhere. Come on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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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那把大弯刀看起来很凶哎。Come on.他们，他们。他给我什么？炸药！我们明明有更强力的东西，你给我这个东西，好。魔弹。他们又看起来就是炸药。UC 天才卡关了吗？没有卡关，没有卡关。喂，蛋！我吓死他们，好。哦，反正就一直炸炸炸炸炸、嗯、，OK， 把这人做成炸烂。已经起来两个小时，所以你六点起床吗？真的还假的？哇！嗯，哎、欸，你怎么在脸上？吓死我了！五罪罪发言好可怕，哪里可怕、啊？哎呦，要不，嗯，哇，六点起床，好强哦！六点起床，什么概念啊？我要数掉了哦。你又要数掉了？啊啊，这个可以这样用啊！我懂了。炸弹的部分啊啊啊啊！进去轰轰轰轰轰完。白痴，我的魔法弹打到墙壁。哎、欸，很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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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要这样子，这样子不行。妈妈没有教过你不可以乱打人吗？听说你后面有一只在敲你，知道吗？他在敲你头，我很努力的。不好意思，服务生，我要两罐龟脊软胎了，感觉很好吃。哎、欸，我怎么着火了？你旁边有的地方是着火，你会不会走到那边去了？哦，原来是这样。你好哎、欸，可以卡他哎、欸。输了没？输了。苏宁 NT 1500柜台先结账。哎、欸，上面有那个哦，有骰子哦。你怎么看的？嗯，这里啊。他记得。没有，我不记得啦。哦，你不记得。这里，刚。这么明显在这里，我看到绿戒还坏掉。哦，对啊，我绿戒常坏掉。当初我的绿戒是会是会抽筋的绿戒。嗯，
上来，然后嘞？往火边走，往火这边走。火。对对对，然后其实靠近它会有听到一点点叮叮叮的声音，有没有？它其实一点叮叮叮叮叮的。哦，一点点。我那时候玩的时候听不出来，现在听得出来，进步了。啊，紫色的尖。它这个骰子边爆出来的东西应该是每个人都不一样的吧？不一样啊。刚好像捡到一个背包，应该是外观吧？包包是外观。啊，我紫色的盾了，这是什么？我怎么还没脱格？哎呦，哎呦，啊，是你附近会有冰，对不对？一样的，不一样。你看你这个。你的更猛，你的更猛，帅，你的更瞎趴，你可以当近战法师了耶！可是他冷啊，在前，什么、啊、不知道伤害怎么样哎、欸？就是会把怪吸进去冰啊！啊，等下试看就知道了。控场的，控场玻璃，哦，玻璃水晶球。哦，那小心不要在水面上放，然后就自己走上去了。才不会呢！你在跟谁说话？游戏大天才，游戏天才哎、欸！游戏天才，嘿，卡关了，我们卡关了，游戏天才要怎么办？啊、哦！哦，粘上去。哦，打掉！不愧是游戏天才，我都会。哇，靠你就好了，我们在旁边滑手机。我在旁边一直狂开箱子，你知道吗？我有开始。被人打坏了，这个不行。比如我再把这个一起打。好。存档点。存档点。这边看起来又要再打一次了，怎么？再见。我烂。真是！哎、欸，你的那个，快放快放！放了，放太短了，抱歉。哎、欸，怎么在我脸上？哎呦，你要突然出现在人家旁边嘛？真是的，嘿，这样很近哎、欸。嗯。哎、欸，不要揍我！不要再揍我了！这是什么？剪？哎呀！不要揍我！要死了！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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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又火了！我又火了！打错了，打到你的那个。哦，我就怎么从最后爆炸？哦，我死掉了。哎、欸，死了，有人死，有人死了。救！冲啊！先捡枪。不是，我剩下一个半。来了！你看那个技能。啊。白痴，我怎么按到请求交易啦？哈哈哈！哎，有东西会，我刚刚被一个东西自爆，然后就没血了。有时候怎么会救不起来？这款好玩吗？好玩吧，看起来感觉还蛮好玩的，感觉目前感觉下来还是。没有，他们还没体验到好玩，后面才好玩，因为前面都是现在就是在新手教学哦。对，现在拿的武器跟一些魔法还比较少，比较难体验到后真的好玩。
就是你那个球也可能会是追踪，而且是分个两三颗啊。哦，对，这是一种东西。开箱子，开箱子，开心开箱子。杰卡要买了吗？要买要趁现在耶，有打折耶，打到骨折耶。特地特价快结束了，快啊快啊，特价要结束了。二十八号吧，我记得。三十号。二八。二七。二八还二六。明天就结束了哦。二八的早上十点是不是？放速找箱子开。哦，就是你会自爆，吓死人。嗯。这只羊可以飞多久？四秒吧。是吗？我看已经飞了不止四秒了。四十秒吧。哦。我不知道啦，我没玩那一只。来过我这边，来我这里，不要开箱，不要摸，谁运气好？不要摸。想要消耗自己的阳寿。跟你的路诺。大家借我阳寿吧。那怎么摸一摸你升等？不公平。我也升等啊。我没升等啊，是你升等啊。是你升等。我刚跳舞，我已经升到五级了。我还在四级，嗯，怎么看这个等级？你的画面下面呢、啊？姐姐，啊，是的，差一点点。哎呀，箱子，都是子弹。感谢沉迷纠团，嗷嗷嗷嗷嗷！怎么今天就嗷嗷嗷嗷嗷？嗷嗷嗷嗷嗷！这里还有箱子，等一下啦，我分页合并了，关一下。我分页也合并了，没关系。我合并到自己，露诺也合并了。对。哦，明天休假，辛苦了。分页合并。啊谢。笑。你好。陈米安安，爱茶的安，安过了。超级博安安，吉俊安安 ，N O O D Y 安安 ，No， 等一下 ，H E X I I 安安，啊，奥多达，奥多达安安，在跟番茄以及露诺在打僵尸啊，玩这款枪油。枪，说僵尸也不为过吧？其实没有吧，这僵尸会拿枪射人。我这僵尸很凶哎、欸！嗷嗷嗷嗷！啊，那走吧，继续吗？哎呀，哦、感谢禁止纠团啊！好，赶快休息，陈明晚安，晚安，改天再来欺负你。欺负他，你要确定的，禁止讲话，禁止。禁止恭维，禁止老师说话。爬起来，爬不上去了。三十秒内才能。再次推荐是吗？对对对对对，嗷嗷嗷嗷嗷，迷路安安，好久不见，不用等啊，不用等啊，要去摸游戏天才，我卡关的游戏天才，怎么办？我突然觉得你好臭啊、喔！你在臭我吧？原来是这样，我没有，我讲真的，我那时候这个真的卡关，啊，就有蓝天，是上一个真的卡关，他没有任何提示出来，有啊，上一个是什么？上一个炮台啊，有啊，啊，我是说我们那时候玩的时候，快点快点走，你误会他了，然后死，
这个。我会开个像个捡个钱，就这样。存档点。我们在玩猛兽派对，哈哈。哎，镜子，我真的觉得那边是鬼会绕过去的感觉啦。就是之前露营地那个坏掉的东西。烧钱，因为我昨天其实结束后，我想要去再开那间那个地图，然后测试看看躲在那边会不会死。然后我就挂在那边躲着，忘记这件事情，然后就把恐鬼症关掉。但是我在干嘛？好卡哦、喔，然后关掉恐鬼症。嗯。又包满了。被包满了，捡到卷轴。卷轴就是讲故事的。啊。要刮噪一段时间。哎呦，怎么在旁边啦、啊？真是的。哪呀？哪呀？不讲武德，不讲武德。捡不起来了。哎、欸，我丢的东西你们可以捡哦、喔。哦，可以。好呗。原来是你丢的。我丢的。不然怎么会那么多白装？我想说怎么会掉？好哎，给你们卖钱。包满基本就是把价值低的丢了，我知道、喔。哎、欸，他不是可以依稀有？可是有时候钱很奇怪啊。哎、欸，谁的手气好？来，看谁开。嗯我开的。那换繁星开。不要。拜托我。不要。哇！我开。好，你开。哦。就那种都是枪越大，把卖越贵。啊，我也买了。主要是等级影响价值。搜刮后盾，嗯，啊，狙击枪想换掉，因为狙击枪伤害真的没说很高，换掉啊，按摩枪可以换，再换另外一把狙击枪好了。好。捡完了，哎、欸，这个你们捡一下看有没有要，这个是外观。我想要这个。哎、欸，有人偷走我。我捡不起来，我满了。你先丢一样东西，打开包按 Q， 怎么丢？长按。你过来，你靠左边点，靠左边点，人来了，人来了。啊哦哦哦哦！啊，打架！哦，这边还有个外观。没有，那个给你捡。哦。我捡了一个了。哎呀，不要再揍！后面很容易拿到重复的，所以可以。真是的，所以我们先拿的意思。嗯，我已经拿到，我已经重复啦、啊，我给你。哦。然后怎么可能会丢出来？我有囤积症。也是。对啊。哎呀，我人这么自私。什么？你哪里自私？你最棒了，好不好？嗯，我自私了。哎呦。然后谁了？他爆炸好痛！露露。哈哈，你们叫魂的。你们叫声有灵魂，这样。谁？啊。只想跟他一样啊，这样吗？哦，
我们跑！来了！啊，对他好像人多也会影响怪的血量跟攻击，这人多比较好。对，人多比较好玩。哎、欸，有武器箱子、欸。哎、欸，还。热的。这什么东西？热的，这什么东西？修理师。啊。那个东西，你们有没有看到很像挖锅？你、欸、是什么挖锅？锅。就是会有两个。这是衣服哎、欸。这是什么？掉是不是有人来偷色？没事，我刚好抽到我要的，棒哦！就是他会抽到类似说，就是你这个天赋再加另外天赋，然后可以额外加二加三这样。带衣服那一个？这什么？这有点厉害耶！你换弹看看。哦，你干嘛？那是什么枪？小王，隔壁的小王。这把叫什么？诱惑的小手枪。哦，啊，他那个没有，最下面的词缀是什么？每秒造成20点伤害，持续7秒。每秒、啊、造成伤害值时回复生命值。好，这很适合我。好，我们可以走吸血枪，走吧。谢谢。哎、欸，对了，要去捡一下东西。差点忘记捡道具，捡这个，这什么？衣服。我拿两把这个用啊。这什么？对，它就是衣服。你看衣服，啊，它上面可能会有加你这个那个各个职业的属性。啊、这往下跑，隔壁的小王。我看一下啊。嗯，什么声音？看到那边没有？阿杰现在比较好。看到了，上吧，该你开了吧？你们还是要过来啊！叫什么？啊，乐色！他四散到地板上了。我把不要的丢出去了。嗯。把便宜的丢出去了。垃圾扔一扔。啊，有没有到价格啊？散弹枪。哎、欸，对，哎、欸，照评分就好了。嗯。评分上面的那个选项、啊，就可以依照评分，最下面的最便宜。啊，欸、真的哎、欸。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再说一次。那个包包依照评分，什、欸、么？依照评分。对，评分、啊、哪里了？啊，哈哈哈。哦。要按一下。哦，依照评分啊，看到了。对。点一点比较贵的。啊，点完了。来，我这儿。有人的 Steam 没有拿。246块哦，246块的电脑。嗯？哪里啊？我知道，我刚丢出去的包那个 Steam。番茄没有要的话，对啊，番茄没拿。番茄，你拿。我来了，我推断。走吧。嗯、你看来不是很想要，那梦见露诺拿。不是，我背包爆了。背包爆了。那就叫你亲。我刚刚亲了，他、啊、好恶心，你看吧，谁迷吐谁。我就希望可以赶快去上那个大城市。技术还不难，棒是。不能跳不上去。哎、欸，这个怎么了？没有，我想捡比较贵的东西。对啊。75块，我按成装了。等一下，装备安安小葵安安。
forces are already in the city getting ready to burn the place to the ground. Oh, this is great. We're all having fun. 好了。现在嘞，往哪里走？跟着走啊，这里啊。往这里啊。跳了吧？跳下去。喂喂，掉啊！对呢，死掉会掉钱。啊？哎、欸？哎、欸？那、啊、请问一下，是这样伙伴？是私下我的意思吗？白痴哦、喔，怎么可以这样子故意的呢？我怎么知道？没有，路诺走这，路诺走这，我们重走重走。有人骗我？我是不是也死了？我怎么知道你们会是这里？赔钱！把你身上最贵的那把给拿出来。啊！我给你，给你赔钱。我忘记死掉扣多少钱，就是扣个趴数。骗子，我你看，我就是，我就是太相信你了。我吗？对啊。我也死了哎、欸。我每次都会怀疑你，我这次不怀疑你，我就个人跳下去了，我就死了。是吧？我觉得很有道理。好啦，都我的，都我的。哎。赔钱、欸！我这边有163块的给你、啊。我们先走回去吧。啊，职业特色，终于终于。哦，这是你刚刚说的那个副职业哦。然后嘞，可以干嘛？可以。啊？我们就是有职业啦。有被动啊。啊，开打开打，我们要守城守塔。啊，还是我们去卖东西。你这边也卖吗？后面，我先卖东西。好，城给他爆，城给他爆。哪里？这边啊，这边、啊，这边、啊。我、哦、看到了，我看到了。快卖东西！哈哈，一顶乞丐。走出。啊！不要按过头、哦欸。啊！我看一下从哪里开始，从这里开始。没有，你通常从最上往下卖就好啦。什么时候可以买包包啊？嗯，什么时候买包包？什么时候可以买包包、啊？定组成的时候。啊。进入炮台。一群乞丐。哎、欸。你的骷髅头是不是有属性啊？那是你的吗？哦，不是。好像是吗？不是。红色的是你的吗？你不是冰的吗？哎、欸，那应该不是你，我看到你在炮台上。对啊。嗯，火箭炮。发射发射，啊那是，我怎么离开？单一吧。嗯、欸，真的。不是加速。哦，为什么圣骑士会在那边？对，我说哪只骷髅走这么快？可以来，可以来那个。苦瓜。哦。然后剪完之后再回去卖，没错。啊，他不能标点。因为再走过去，那边好像有事件，而且再过去那边有事件。八三十一，六，哇，好犹豫哦。嗯。选择困难了吗？选择困难了，选择困难。先留着。哪里？
哪里哪里？先捡东西。可以捡、嗯。外面啊。没有没有。不管听得到开枪声音，我被打，我被打。哎、欸，红色好像是我的哎、欸。啊，你的是不是变吸血属性的了？好像是。我跟你讲，你的那吸血好像会打到自己人，然后你可以吸他血。真的、啊？好像真的、啊？我记得是。哎、欸、有哎、欸、有哎、欸，好像有伤害哎、欸。等一下，你不要动，你不要动。你刚才讲话没有？没有。他想打你啊？没有，我离他很远，他应该说的是你。没有啊。没有啊！哎、欸，我怎么记得以前？啊，好，可能是另外一个了。应该不是这一个。嗯，走回来了、欸，不是这里。哎、欸，因为我想换弹好吗？等下放着。Magic mag. 我们是不是可以先回去卖了？都是白色。奇怪，我们那个断桥是在哪里？就是桥上有那个啊，哦，桥上有一个水晶的那个吗？对啊，我突然走不到。我不知道哎、欸，不会绕过去了吗？就算了吧，我们回去卖装备吧。嗯，啊，我捡起来，哎呦，我没有要装。哦，你是长按是不是？对啊，哦，不小心按到了，哎、欸，你们怎么上去的？哦哦，嗯，没事没事，用走的。嗯，哇、啊！Give me a moment, I'll get us in. Oh, Lord Sky! Open our gates! Hey, Stick a handle on your ass and turn you into my own personal bloody teapot! 默默地给你。嗯，是什么？波西不要的。是什么东西？解锁。就造型啊。哦，减缓就是。我怎么现在是换的？这什么逻辑、啊？哦，这才指令法师的逻辑吗？我刚刚本来换错，我想说奇怪，怎么按出来长得不太一样？好了。这里有卖什么？回收。哦。嗯，好像还好。武器嘞？有刀哎、欸！有刀哎、欸！什么声音？哦，我在试镜。八秒。嗯，这是什么？十一发。哇，比较好了。哎、欸，好像。
好贵啊，7000块，买不下去。先别买了，先别买了，等下扣包包。好。好，走。走。这里啊。对啊。啊！这个也太彩虹了吧！对啊，彩虹小马城，彩虹城。他过土的时候，我主机又叫的特别大声。啊！我是这里太惨了吧！我现在发现城堡好像一个人的牙齿跟脸。As you enter Brighthoof, you witness Toad. 安安。嗯，等一下哦。啊，我再去吃。哇！冲啊！别怪。我是不是可以放着给骷髅头打就好了？对啊。哇，我的眼前一片雪白。喂喂喂喂，救我救我！在哪？哦，没有，我起来了，我起来了。怎么回事？刚刚发生什么事了？我只是站着。嗯。这是人吗？啊、哦，是人。上面这个要打吗？哦，啊、哦，是他吐我，对不对？揍他，就是他。想干嘛？看这个，哎、欸，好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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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这个姐姐超级……哎、欸，要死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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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开箱子然后会有那个回血道具。有，我捡到回血的，就是。哦，总之，给骷髅头打。哎、欸，他很凶哎、欸，那个鸟。我、哦、啊，这怎么？自爆。哦。他表示我是龙，你说谁是鸟？啊，这龙。你梦了。这里换谁？换谁开？换露露。啊，礼貌呢？礼貌呢？不见了。嗯嗯，好像都还好。我看一下这个什么。不要。礼貌没有，他就生气了。这个是龟甲图案。哎、欸，这是哦，这不是武器箱。看一下，那种造型是不是要捡到重复的才能拿去卖？对啊，不是给别人。安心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哦，这是还不能开的门、啊。哎、欸，又是那个鸟。哎、欸。来，请看着他，念出他的名字。他叫什么？念什么？嗯，没有看到。没看到。要等一下，要等一下。应该会再出来吧。他刚说那只是鸟。你在打我？但是，是谁一直啪啪啪？对啊，是谁在啪啪啪？番茄，你的技能吗？哦，我是拿狙击枪啊，是我是这个吗？不是，是谁在这好像打皮鞭啪？对啊，一直啪啪啪。这个声音吗？
对对啊啊，那个啦，子弹插到自己脚边了。不是啊，这是我狙击枪的声音吧？对啊，又来了，好像打到在脚边吧？这是我发射的声音啊。嗯、欸啊，好像。好像被皮鞭啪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想说什么声音？安心。不是哎、欸。是啊，他要打他脚边。脚边？对，打他脚边。狙击枪啊，你要远一点。哦哦哦，懂吗？子弹打到地板的声音。对对对对对。谁没礼貌拿杯子在抽人？好，在哦要，哎、欸、这里，嗯，放到这边，有叮叮叮的声音、欸，这里有听到？有这里，我这里有这里，哇！游戏天才，游戏天才，游戏天才，减93块，看到了，减93块，按、啊、你前原本多少？4000多，哇，够5%哦，干啥？换水，番茄，你看我刚掉水里面了，等我一下。好的，那里有东西耶，水里。嗯，跳进去会死哦。水会死，对不对？啊，我刚才跳进，我刚才跳进水里面。盐酸，盐酸。好，今天。可是它掉在那里耶。里面有金金的东西耶。对啊。这。看我干嘛？他怎么？看我就会捡了吗？不可能，不可能。想叫我死不可能。哎，是他吗？把心射爆了，更不是我射的。谁呀、啊？我不是我，我在等技能呢。也不是我啊。我看聊天室，难道是我吗？我也在看聊天室啊。昨晚屁股变大哦。说谎屁股会变大，你会选择说谎还是不说谎？不说谎、哦。他这一张真的蛮久的，这张已经玩了一个小时多了，对吧？哎、欸，对啊，哎、欸，对，耐玩呢。来，收瓜，收瓜。强盗打劫，强盗打劫。哎、欸，他叫什么？看风暴飞龙。你在说他是鸟了吗？Sorry 啦，啊，就很像鸟啊。难怪他刚刚一直在炸你。啊、真的哎、欸，原来是我叫错他的名字。下，下，下，下。风暴飞扬。哦，爆炸爆炸！好，我们快可以买包包了。快可以买包包了吗？嗯。好好好。包包会越破越贵哦。好的。谁啦？又在偷打？我觉得这个职业很适合给平常看不太到敌人位置的哎、欸，因为他帮你找敌人打，然后连队友一起打，对不对？对。分装了，分装了，捡捡，捡东西，捡东西。
白色的变全部捡起来。你是个佛堂。全部都捡起来。嗯，哦，任务物品不要再讲好了，我先搜刮一下。嗯，真的耶？嗯是这个吗？剪下去啊 ？Sorry。就这里是买包包的地方，不要玩。啊、对，那我们先搜刮他的家吧。对，哎、谢谢你们救我，这个箱子东西可以拿啊，我不见了。哎、欸，有没有看过《勇者异业》吗？有啊，还不是有一集是在村民的家打开箱子吗？翻箱倒柜。嗯，我 就那一集啊，他就然后村民一整个很傻眼啊。你干嘛、啊？你们凭什么来我家搬东西？然后还很傻眼的两眼对望。好了。没有亮亮的东东吗？哪里？我说没有吗？没有啊。那好吧，那走吧。看一下有什么新的东西可以来玩一下。进站，换一下。这个一样。嗯，怎么好像一样？还是其实是这个才对？诶，不对啊，奇怪。嗯 ，F 的呢？它，哦，这是物件吧。哦，没事，看错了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好，走吧，走吧。剪。看我骑在彩虹独角兽上面。问他。你怎么上去的？哎呀，他。哎、欸，结束了。哦，又有新的成就了。林家晚上去睡怎么了？那个脸，这个是 YU 吗？这是 YU 吗？好。And then you hear the clop of perfect hooves upon the cobblestones. They belong to the most goodest, majesticest. 晚上睡睡。是 YU， YU 晚上睡睡，么么么。差别待遇，差别待遇。么，差这么多。我又是下课了吗？上课辛苦啦！你终于跟到了，差别待遇偏心，哈哈。靠近屁屁骏马，然后呢？还在捡钱。我来了，我来了。哦、oh, ，番茄。我看到那边有钱，想捡一下，摊一下。跟谁匹配嘛？听到你，哇哇，我又好会说话啊！我又太会说话了吧？天哪！彩虹。对呀、啊，这是彩虹小马。
没笑吗？没有，有人打了一个。Luno 英文不好 ，Luno 我干奶。这个是什么？那个要射打靶，它会有伤害，让你试看的。不是，因为它要准心，有靶要打。可是后面。嗯。啊，不是一样吗？啊，哎、欸，你在说哪个？后面这个靶，这个可以，不是这个吗？对。啊，我打这个不是一样吗？它不会动。啊、哦，要打会动的，是不是？这里。哦，三只。嗯，才一个。你先。好了。走吧。好，走吧。好开心。我们。哦，还没办法进城镇吗？对，我是觉得你该休息了啦，可以到这边啦、啊，然后反正都存档点。好啊。对啊。我求。还是我去卖东西。好啊，卖东西好。哦。我这对吗？我这是对的吗？完了，不给卖，下不去。嗯，这里可以下去啊。啊？嗯？哪里？我自己跳下去吗？快跑！啊，恐怖战斗！快进去！快绕！快绕！番茄绕！溜他！对，是对的吗？对。啊！咻！嘞，哪里啊？啊，这个。卖东西。我先看可以穿什么，这个吗？伤害，伙伴伤害是会打到队友的意思吗？是你的伙伴。啊啊啊！你怎么听起来想要打我们？为伙伴造成伤害是吗？我真的觉得他想要打我们。哎，我没有，真的。真的 no, 没有这种想法。No， 误会了。误会了啦。误会你了。真是的。黄土之力。我看一下。继续卖。我不要换衣服。哎、欸，我可以换衣服。好了。我可以卖什么呢？哇！先留着买背包是不是？嗯。好，留着买背包。那好了。卖完了，真的耶，从哪个角度看都是平的。衣服这边可以看你刚刚解锁哪些造型啊？啊，完之后换衣服这里啊？哦，啊，有金蛋号都是你刚刚解锁的造型，可以看一下。好啊，好吧，头发。啊！哎呦！感谢贝贝的三个月。哎，降落。啊？
没事。有看到降落了，对不起。抱歉。脸部特征还有什么？哦，有一个哦，哦，眼睛颜色会发光，哎，肯定选的。疤痕啊，烟火季开始了，有没有去拔？刺青好丑。好，剪得很干净。刺青颜色，你去摸箱子看有没有剪干净的啊，番茄。嗯，摸什么箱子？这个啊，下面的箱子啊，不要就摸一下。哎，这是爱心形状吗？喜羊羊碗，对，啊，绿色的，可是我有，我已经有了，那就卖掉啊，200块的，啊，都不要给我啊，卖啊，盐，给你，不要，哦，啊，我拿过的，你不要，赶快走开，啊，我要换这个，越丑越喜欢，我那200块，彩虹，哦，颜色，好，这个。口红颜色，哦，好亮哦！这个，这个像转蛋的东西是什么？啊，盔甲。哪一个？这个。你在哪？盔甲。我在那个换衣服旁边。这是转蛋的东西，我不知道哎，造型吧。哦。内衬。哎，我知道哎，换个颜色，我没有玩到那么后面啊。好吧。选这个，嗨，美女！哦，你好丑，算了。我说你，我没有说他。OK。我没有， okay. 没有。两个箱子啊。这个、啊，下面这个啊，这个机器。啊啊！没了，他们没捡到的储存物，没有，这是仓库的意思。哎呦哎，有有，你在你这身打扮看起来很 A 呢，真的吗？哈 ，A 配呢？真的假的？你按 Z， 嗯，然后可以做动作，有没有？哦、你敢说你这角色不像 A？ 很像哎、欸。吧，杰凯在干嘛？杰凯，好了，吧，休息吧。好嘞，休息。你喉咙该休息了。确实，确实。好了，哇，贝尔，你刚揪来耶、欸！天哪、啊，天哪、啊，天哪、啊！是我刚刚玩到后面。11点半的时候左右吧，啊，肚子有点疼啊。对，然后其实不知道章节可以会打这么久，因为我知道这个其实一张很久嘛，先玩过，然后就想说啊，不知道会打这么久还没进主城。哎，来说晚安，说晚安。你们先打我丢啊！哎、欸，来小猫在玩波邦，然后过去啊！啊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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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嗯，还是安妮对这款也有兴趣，可以吃你进度哦。我觉得你比较知道哎、欸。就想说你这几天在玩刺客教条，应该没有空玩啊。雪莉晚安，莉恩晚安，安妮晚安，好妹人了，各位拜拜，我们去听妹子声音，拜拜拜拜。R A I D， 安手机没开，害我，好，好无聊。反正这个本来是要私下玩，对，但是。他就想说没有台看了，所以才开台。好啦，大家晚安啦，我要去蹲厕所了。然后之后就是跟番茄还有他这个
叫什么？硬换。好啦，不然番茄说好，我都冷落他，我不找他玩游戏。我正在偷听呢、啊。啊，我正在偷听啊。是，好啦，过去啦，大家晚安。主播还不睡哦，我要上厕所，肚子痛，痛痛痛痛，肚子疼。依依晚安，晚安，晚安，毛太郎拜拜。